我如果看从蔡英文就任时候，那最重要的事情就是说，巴拿马与台湾原来有是邦交国家，然后后来因为大陆干涉，那巴拿马就与台湾断交，那不是蔡英文。访问巴拿马，马上就会有半年时间以后，大陆才会采取最终行动。所以要看将来长期，中国会不会跟目前跟台湾邦交国家建交，而导致他们与台湾断交。所以这个是长期以后的事情，那短期之内。 我想，可能中国大陆会与东南亚国家加强关系，而说服他们不要跟台湾做得太近，这个可能是短期之内的后果。